好，接下来我们给大家讲一下关于大家遇到的这个错误该怎么处理的问题，好吧？以及学习方法，咱们花一点时间给大家说一说。有同学刚开始学的时候呢，会碰到各种各样的错误，首先第一点，大家注意，对于我们来讲呢，大家刚学一个东西以后呢，怎么去学习，这个很重要，这个心态的调整很重要。我在这儿呢，给大家强调一个学习方法，叫什么呢？叫手破离。手破，说实话，这是常识，好吧？很多同学呢，因为不会学习，或者是死学习，对吧？不会学，那最后呢，大家应该见过这样的同学了，尤其高中和初中的时候，有同学特别用功啊，但是呢，就是考试成绩呢，每次考都不理想，这是为什么呢？因为他没有掌握好的学习方法。那么一个正常的学习心态和流程是什么呢？就是这个流程，手破离。我给大家解释一下。那么如果大家想看到具体的那个学习方法的话，大家可以去看我们这个手册啊。我写了一本叫《程序员修炼手册》啊，写的跟武功秘籍一样，实际上它也是秘籍。在这儿呢，先说这本书吧。这里边第一篇一共有4篇啊。第一篇呢，就是告诉大家一些大的道理该怎么去学习，好不好？怎么去观察世界，怎么去学习。然后呢，还有这个怎么去面试，大家有时间可以看一看，我觉得还是写的可以的。然后呢，每个专业的怎么去学习，比如说这个 Python， 对吧？每个地方该怎么学习，视频搁哪下载啊，都有这样的说明。Java 啊 Python 啊，还有这个什么呢？人工智能啊，对吧？前端呀、区块链啊都有相关的说明啊。还有就是公司介绍哈，公司介绍。那么首先我们看看什么呢？看这个怎么样去学习。这儿呢，我给大家强调了一个叫什么呢？叫手破离。这是个什么意思呢？就是说，对于我们同学一开始学习的时候呢，首先你一定要守，每个阶段说每个阶段的事儿。从基础开始学的时候一定要守，守是什么意思呢？就是首先你要学习，说白了就是什么？就照着老师的内容去练。老师教你什么套路，你就先学什么套路，老师怎么说你就怎么做，好吧？对老师和这个知识有一个敬畏的心。现在不信服老师，阶段不同，等你到离的时候呢，你就开始想，老师哪讲的不对了。一开始的时候呢，就老师怎么说你就怎么做，照着走，千万别挑刺儿。一开始说，这老师讲的我不喜欢，那个老师讲的我不喜欢。那么你作为学生的话，一开始实际上是什么？就是应该先挑老师的优点，因为老师也是普通人。你说高希老师对吧？也有很多的毛病，一大堆，对不对？你首先从这个老师身上说，我能学到什么东西？好，那么老师安排的东西呢？老师怎么说，那我就怎么做，一步步做。老师说，这样做，那我就这样做；老师说那样做，那我就那样做。懂我的意思吗？所以呢，先学基本的套路，好不好？这是第一步。第二步呢，开始破，好吧？所以批判不在这个阶段，你可以批判老师，但不在这儿，明白了吗？在破跟离的时候呢，你开始想着，好像有些问题啊，懂我的意思吗？批判是不能使人进步的，谦虚才能使人进步。然后呢，到这个时候呢，你可以开始琢磨着，哪些地方我可以去独创，这就是突破的意思。我照着老师这么做，我发现，我那么做是不是也行啊？我可以尝试什么？是那么去做，发现也可以。这个老师是不是讲的不太对啊？有问题啊？我测试一下。这个时候就可以怀疑了，明白了吗？这个地方你可以怀疑了。但首先你要把守的这个事做好以后，懂我的意思吗？再开始什么呢？进入破的阶段，加入自己的思考，好吧？然后呢，你的突破越来越多，思考的越来越多以后，才干嘛呢？那你就自然到离的阶段了。离是什么？脱离老师的招式，升华成为专家。你可以自成一派，对不对？我完全可以去自由的去挥洒，懂我的意思吗？但是呢，多数的人呢很着急，
一开始呢，手还没手呢，就开始想着，哎，我开始干嘛呢？开始离了，我要自己创新。虽然大家现在我们国家也提倡创新，但是呢，阶段不同，大学大家还没毕业呢，对吧？你就想着去创新，无非是有点什么呢？肯定落不了地，很难落地的。你也别想着学比尔盖茨，人家说比尔盖茨也没大学毕业啊。你想一想，人家比尔盖茨初中就开始写程序了，高中就开始什么呢？开始卖软件了。大学的时候呢，只是人家什么呢？能力他已经达到大学毕业的水平了，人家可以去做事情。你是不是这样的状态？好吧，不要想着说，哎，Facebook 的那个老板也大学没毕业呀，比尔盖茨也没毕业呀，对吧？这样的特例很多，但是呢，对于多数人讲的话，大家首先干嘛？要把这个手做好，好吧？然后呢，如果手都没手好，就老想着脱离老师，自成一派，那你只能是什么？自欺欺人。追星主义、自我表现，这是人性的弱点。我希望大家一开始的时候呢，不要着急，不要着急，好不好？每个人都想自我表现，每个人都想追星主义，每个人都想自成一派，但请你首先把该做的事做好，这是我告诉大家的一个问题，好吧？跟大家讲一讲。还有是什么呢？大家去学的时候呢，一定要建立体系，首先要建立你的体系。很多人刚开始学的时候呢，比如学 Python， 遇到某个知识点了，理解不了，然后就跟这个知识点死磕，磕它个3天1个月的，磕不透我就不学了，这是完全错误的学习态度。学习任何一个东西，首先要建立体系，把主流的知识点过一遍，懂我的意思吗？这是最重要的。为什么呢？给大家打个比方，这个地方是1年级的水平啊，假设你是学到这儿是1年级，那么假设你学到这儿是什么呢？是5年级。我可以这么说，你可以去小学看看，你可以回忆回忆你的小学。不管在5年级学的再差，把你丢到1年级，你肯定是最好的。不管你在1年级学的再好，我说1年级我留级留了5年，1年级书可以倒背如流了，但你丢到5年级，你仍然跟不上。为什么？是因为你到5年级的时候呢，即使我学的很差，但是我把1到5年级的知识点呢全过了一遍了，我已经建立了一个什么完整的体系了。也许呢，倒数第1名建的不完整，第1名呢，那个学习好第1名呢，写的是非常完整的体系。但是呢，甭管怎么样，我已经建了，我见过各种各样的东西了，懂我的意思吗？所以大家去学的时候呢，也是一样的，时间有限，因为我们大家想一想，你的时间不是无限的，很多人年轻人觉得我的时间是无限的，大家想，实际上呢，学习时间20到30岁之间，你上30岁以上以后呢，再学的概率很低了。那你再想一想，2到3岁之间呢，有多少时间是用于学习的？你好好的想一想，多少时间是玩游戏的，多少时间是谈恋爱的，对吧？多少时间是打球的？你真正用于学习的时间有多少？实际上是没多少。能给你满打满算算个3年，已经了不起了，好不好？已经很了不起了。所以这么有限的时间，我们当然要什么呢？当然要学什么？学最重要的事情，好吧？所以呢，不要在某个点纠结过多。比如说我学到这个点，哎呀，怎么都理解不了，好难理解，理解不了，怎么办？跳过，好吧？不要耽误时间，跳过，继续学下一个。就像你学习听力一样，我学听力的时候呢，某个单词听不懂了怎么办？立马跳过，不要纠结，因为你的时间是有限的。如果说听力说你说老师这个单词听不懂，我停一下吧。如果你可以停的话，那随你的便，但实际上是不可能的。所以呢，碰到这个地方不懂，立马往下看。我们要的是什么呢？要的是理解整个脉络，而不是说某个单词。所以这儿也是一样的，我们也是什么呢？首先建立整个体系，中间的这些细节能懂当然好，懂不了跳过，好不好？每个人的接受程度是不一样的，有的人一听就懂了，有的人听不懂，听不懂呢你可以跳一下往下走。把体系过一遍之后呢，也许等你学到这个地方的时候，它又用到什么？用到这个地方，两个地方一结合，那你自然就懂了，好吧？所以这是我要跟大家讲的这个细节，好吧？一定要注意。还有就是这个问题解决之道，也给大家提一嘴吧。遇到问题怎么办？遇到问题怎么办？因为很多同学在家自学，我希望呢，遇到问题呢，你一定要遵守这样的原则、这样的规则去处理。首先，遇到问题呢不可怕，大家很多同学会特别什么，特别怕遇到问题。一遇到问题呢，哇，
是吧？两只手把眼睛遮住，不想看。实际上，在学习的时候呢，遇到问题，这是最好的。为什么？每一个问题都是你提高的机会，所以大家遇到问题应该要什么？要有这样的心态啊！碰到问题就是一个你碰到提升的机会了，就是相当于碰到一个帅哥美女一样，要有这种兴奋感，好吧？碰到问题不要有畏惧感。你现在学习的时候呢，碰到的这些问题啊，我告诉你，百度上一查一大堆，别人已经碰了几百次了，几万次了，好吧？所以呢，首先碰到问题以后呢，要学着去干嘛呢？去解决。对于我们初级阶段的问题，首先大家一开始是处于手的阶段的时候呢，就是你碰到问题了，首先第一步，你看哪做的跟老师不一样，明白了吗？哎，你这个第3行报了错了，你就找第3行哪跟老师不一样，保持跟老师一致，好不好？然后慢慢的，你需要自己解决问题的时候呢，干嘛呢？就需要开始什么呢？学着用百度。遇到任何一个问题，一开始你都要形成这样的习惯，先百度一下。明白了，别说哎碰到问题我还没怎么着呢，截个图丢给老师，老师帮我解决一下吧。这样呢，问题可以当然很快的解决，但是呢你什么都学不到，好吧？所以呢，碰到错误不要随便问人，只有你经过深思熟虑自己做了以后，实在挑不出来，你可以去问人，好不好？所以这个大家一定要注意啊，一定要注意。好了，这是关于这个学习方法的问题啊，也算是一些大家可以把我的这个修炼手册可以详细的看一看，好吧？详细的看一下，应该对大家是有用的。然后呢，如果你需要这个课本的话，也可以向我们发消息，可以免费给大家送，快递过去。